唐朝有个女人，她废了当朝皇上，自己做了中国历史上第一个女皇帝，后人叫她武则天。唐朝旧臣徐敬业、骆宾王起兵反叛，结果兵败咸阳城外。马车，快停下！马车，快停下！快停下！快去码头！林老板，时候不早了，开船吧。好吧。好嘞，开船喽！志阳兄，等等我！停住！我来了！快停船！快停船！钱！哎呀，你这个财迷啊！救命啊！多谢老丈相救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他叫谭敖，本已考上探花，却因和叛军首领徐敬业是把兄弟，险遭杀身大祸。无奈只得告别了妻女，随七兄林之阳的商船出海了。从此引出了一段光怪陆离、悲悲喜喜的千古传闻——哈哈镜花缘。上当不上当，窝囊不窝囊，荒唐不荒唐，善良不善良。这世界千奇百怪，像个大磨坊，翻过来掉过去，一样不一样。闯荡不闯荡，四方不四方，迷茫不迷茫，坚强不坚强。这世界千奇百怪，像个大磨坊，翻过来掉过去，一样不一样。
别怕，这是精卫鸟。精卫？对，传说古代炎帝有个小女儿，她的名字叫精卫。一天，她在海中玩耍。忽然，大海变了嘴脸。小女孩化成了精卫鸟。他恨死了夺取他生命的大海，所以天天衔着石头扔到海里，想把大海填平。精卫？我还没来得及给你介绍，这位叫多九公，当了一辈子水手，山南海北，见多识广，是咱们的百科全书啊！哦，早已领教，早已领教啊！你们把我这舵手搞晕了，当心迷了方向。你们快看，到东山口了。真不错。这是什么？这树叫木荷，这稻子可不一般呐，吃下一粒能保1年呐。哎，这玩意儿弄回去准能发财。哦，肉汁！快点，抓住！我吃。真是天意啊，唐老弟，你好福气呀！这话怎么讲？这小人可是一件奇物，只要有人吃了它。这兽叫果然，最讲义气，碰见死去的同类就守在一旁哭个不停，赶都赶不走啊！老虎！哇，果然怎么还不逃啊？哎，太痴情了，吃得发晕啊！连兽儿都如此重情义，我们怎么能坐视不救？回来！你要有三长两短，我妹妹怎么办呢？嘿！哼，他怎么会有这么大力气呀？他还会飞，这是因为他吃了那个叫肉汁的东西，不但能够超凡脱俗，日后还能修成仙体呢。啊，妹夫当心，给我留下张好虎皮！住手！此处乃君子国地界，清平世界，朗朗乾坤。你等却在此大打我君子国之珍稀动物，成何体统？别理他，这人八成是疯子。非也，我君子国人向来好让不争，况且眼下正值我国足球大赛如火如荼之际。请问三位从何方而来？哦，
我们从大唐远道而来，不知贵国风情，若有失当之处，尚请多多见谅。中土大唐是啊，中土大唐是名扬四海的礼仪之邦，三位定是非贤即圣，三位圣贤光临敝国，真是我们的荣幸。你刚才说什么足球大赛？没错，是我国足球大赛，今日乃是决赛。太好了，走，我们去看球。也太便宜了，这怎么好啊？先生，这话怎么说的？你给我这么多钱，真让我脸红啊！我实在不好意思。老先生，惭愧啊！这么好的布，你只收我1块钱？不行不行，哪儿的话？绝对不行！哎呀，不行，我不能再多收了。哎，先生，等等，回来！等一等，等等！哎，你站住！快站住！站住！是我吗？对，敝店对顾客买1送1，您刚才买了敝店1双鞋，所以呢还得再奉送1只，您收下吧。那我只好再买1只。不，那我们就再送1只。那我再买。那我们再送。我买。再送1只。我买。您收下吧。我买。我们再送1只。我再买。再送。这倒是个促销的好办法。快过来吧，时间已经来不及了，快走吧。怎么把球发给对方？请，各位观众，现在球赛已经进入了白热化，来往总共5支球队不愧为我国足球崛起的新军，正和我国老牌甲级劲旅死守不住球队杀得难分难解。什么臭球啊！请吧，请，你请，请。各位观众，死守不住球队到底是我国足球大赛的9连冠，他们凭着丰富的经验，终于让总部部队球队攻进了1球。现在死守不住球队以先失1球领先。有这么踢球的吗？哎呀！请吧。太漂亮了！新军总攻入进球队的先进1球，比分落后的关键时刻，故意在自己的禁区内守球犯规，送给了对方一次点球的机会。你来，还是你来吧。你来吧，你客气，来吧，还是你来吧，你来吧，来吧。我来踢。升堂。经法庭调查，多久公擅自闯入比赛场内，滋生事端，造成极端不良之恶劣影响。现在我代表君子国最高法庭宣判，强令多犯到我君子国礼仪专科学校服役3年，以便其彻底理解。我君子国礼仪风范之实质，这还不如让我去上吊呢。大胆！
错犯，咆哮公堂，藐视法庭。本庭决定，再给其加刑1年。我冤枉，我真是冤枉啊！冤枉，再加1年。我抗议！我抗议！这是什么君子之法？这是什么君子之法？真是朽木难雕，再给他加刑2年，一共是7年。不，7年不够，应该再加7年。法官大人，贵君子国的民情世风真是让我耳目一新，茅塞顿开呀！尤其是目睹了贵国的一场球赛，更胜我苦读10年之书。然而却想不到我这个同伴却是如此的冥顽不化，不通事理，哪里懂得什么君子之道啊？对吗，法官大人？到底是大唐圣邦来的人，果然是深明大义。既如此，本法庭就减他1年刑，改判6年。这怎么行呢？如果依他的行为，比赛时人人都将球踢进对方的球门，那不是将幸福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了吗？应该再加刑8年。真是一语中的，难能可贵。本庭再减他1年，改判5年。不行，如果各行各业真按我那同伴的竞争为策，人人发扬长处，各显其能，那岂不会让许多君子行业倒闭，让许多君子国人砸了饭碗吗？此等过失应该再加10年，也不算多呀。对吗，法官大人？深刻，我改判。法官大人，我过失深重，您再给我加他10年刑吧。你已悔悟，我再减1年。大人，您再给我加20年。我再减1年，再加30年。再减1年，再加40年，再减1年，再加50年，再减1年，加60年，再减1年，再70年，再减1年，再减1年，再减。干脆，法官大人，您判我无期吧。我代表君子国最高法庭宣判，将多久公当庭释放。黄先生，您留步啊！唐先生，敝国有一事与您相商啊。欢迎圣贤再次光临敝国，欢迎圣贤再次光临敝国，欢迎圣贤再次光临。咱们拉倒吧。老夫的余生差点搁在这儿了。你只是差点儿，我可是真要搁在这儿了。等等，你们看这是什么？刚才我已经受聘为君子国礼仪研究院的顾问了，他们还等我接了家眷回来上任呢。
啊，得了，你别再把我妹妹也给害了。哦，人生能活多少年？一辈子该有多少番？漂泊走过的每天啊，才知道抽刀断水，水更欢。人生能活多少年？一辈子该有多少难？心中无有天高地宽，才知道借就叫成。